本地娱乐圈年度盛事红星大奖第二场颁奖礼圆满落幕。第20届红星大奖的最佳男女主角奖分别由方展发和陈丽萍获得。最佳男主角由呼声最高的方展发获得。第四度入围的他，今年终于凭《唐山道南洋》一角成功捧走奖项。我要谢谢编剧阮迪，谢谢你写了那么美、那么。精彩的角色让我演。最佳女主角，自在四方，陈丽萍。哇，恭喜丽萍！我这奖得来不容易。也许呢，今晚因为我这块比较辣的姜，符合评委的口味吧。最佳男女配角则分别由郭亮和林慧玲赢得。最佳新闻报道得奖的是。林伟玲，小印度骚乱，滋事者放火烧车。新闻报道，这则新闻能够顺利出街，除了有摄影师的功劳之外，还多亏呢有目击者，就是将现场的情况呢，就是将他们拍下，然后上载到网上，让我们能够呈现一个更完整的报道。今年的最佳时事报道则出现双料赢家，由前线追踪、今天72小时以及焦点国庆群众大会。